台中市政府为了实践身心障碍者权利公约的精神，将于11月13号在文心森林公园举办“关爱让人间更美丽”的活动，欢迎民众踊跃参观。台中市政府每年都会在12月3号国际身心障碍者日前办理一系列活动。首先登场的是以“关爱让人间更美丽”为主题的活动。 鼓励身心障碍福利团体连结社区居民，以彼此关怀互助为目的。另外，为了传递彩券照顾弱势的公益精神，也特别结合公益彩券园游会活动，让民众一同献爱心做公益。我们希望所有的市民呢，都能够借由实际的参与。 全家大小一起到文心森林公园，直接认识我们的身心障碍者。记者会上，请来的台中市身障者体育会轮椅舞表演，赢得现场热烈的掌声。随后，台中市长胡志强和与会贵宾等人共同按钮启动联合活动开跑。今年配合以“关爱让人间更美丽”的主题，规划了爱心消费券。一家科技公司首先认购2万元做公益。这次活动，我们公司也是有号召公司同仁。 然后一同来参加11月13号的这个活动，来担任义工。那也希望是公司同仁也能够针对这样的爱心活动，能够持续的推展下去。主办单位呼吁企业团体、社会大众在11月13号活动当天，以实际行动做公益，帮助身心障碍团体朋友。人间卫视骆志雄台中采访报道。